距今6000年的玉龙是什么形象？龙年即将到来，国家博物馆龙照新园甲辰龙年新春文化展将于2月6号开展。2月5号，记者在现场看到，有着中华第一龙美誉的新石器时代红山文化玉龙在展览中 C 位亮相。这是中国已发现的时代较早的龙的形象之一。玉龙由墨绿色的岫岩玉雕琢而成，周身光洁，躯体卷曲若钩。那么所谓的中华第一龙，它就是在大概6000年前红山文化出土的。这件龙的形象其实它还是相对来讲比较抽象的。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元素都非常的简洁。其实这件龙呢，能够看到我们这个龙的形象的原型其实来自于多种这个动物的一个聚合，比如说有鹰、有熊、鹿这些不同的这个动物的一个聚合那么它也是我们研究这个龙的原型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可以参考的一个现实的文化遗存。此次展览展出了自新石器时代至20世纪初的珍贵文物，涵盖青铜器、玉器、瓷器、金银器、漆器和绘画等多种形式。在青铜器展区，可以看到当时人们将龙元素运用到了生活的方方面面，包括腰带、熨斗、熏炉等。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一组文物呢，我们其实选取的都是与我们生活相关联的。那么比如说像这个龙形的这个带钩，大家可能比较熟悉，这件是龙首的这个熨斗这个龙首的熨斗和这个熏炉，它都是大概是在汉代的时候。龙首的这个熨斗呢，可以看到当时非常高的这个物质还有经济的这个水平，因为它里面可能会放碳，然后它可能是把这个布料把它熨平，物质生活达到一定的程度，它才需要这个有这样的装饰性的这个又美观又实用，然后又是当时的这个审美的体现，其实就是我们所谓的国潮嘛。专家表示，在中国，龙的形象不是一成不变的，漫漫历史长河中，龙纹饰的形象不断被整合添加，如果仔细观察，就能发现每一个时期龙形象中的不同之处。比如说我面前的这件云龙纹的辽代的皮囊壶，我们可以看到上面的龙它其实是形象非常的简洁的，然后我们可以看到龙身和龙爪它的形象就是比较单一的这种线条。那么我们到了比如说我们宣德时期的这样一个高足碗，那我们可以看到上面的龙的形象它更加的鲜明了，更加的具象了呢，龙的就是身体啊、龙鳞啊各个形象都有了更加鲜明的时代特征。据介绍，展览从解俗礼制、历史文化、艺术生活等方面系统阐释龙这一中华民族的图腾与象征，共展出200余件套与龙相关的馆藏文物，其中约90%文物是首次与公众见面。